如果此时此刻选一首歌能够最适合在开讲了的舞台上唱给我们这些年轻人的话，不要想啊，你们先三二一，立刻说出你们心中的歌名。三，我们看看他默契程度。二一，奔跑。还行还行，还可以还可以。哎，我的真实感受汗毛倒竖，因为完全是真实的，我没有跟他们俩说过，就真的三二一给的这么短的时间，两个人同时想到一首，这真的是十几年合作下来这种心有灵犀相互之间的这种默契，太让人感慨了。那唱两句吧，奔跑。好，来啊，来。速度七十迈，心情是自由自在，希望终点是爱琴海，全力奔跑，梦在彼岸，我们想漫游世界，看奇迹就在眼前，等待夕阳染红了天，肩并着肩许下心愿。起来了哦，随风奔跑，自由是方向，追逐雷和闪电的力量，把浩瀚的海洋装进我胸膛，即使再小的帆也能远航，随风飞翔，有梦做翅膀，敢爱敢做勇敢闯一闯，哪怕遇见再大的风险，再大的浪，也会有默契的目光。我们想漫游世界，看奇迹，等待夕阳，肩并着肩许下心愿。耶，加油加油！